家人们，马上开学了啊！长安，开学之后升大几了？大一啊？升了2年，怎么刚上大一？是因为我前2年学了2年的汉语，然后从大一就要开始学土木工程了。对啊，家人们，2年学汉语打下了坚实的基础。刚刚这是从头开始啊，大一土木工程系。对，这大包小包的啊，这是挺不容易的。长安，你还缺什么？咱到学校那儿附近全部给你买上。可以，谢谢啊。还缺啥？现在暂时还没有。对。先去给他一收拾，看他对，咱们去看看长安这次要住宿舍了，室友都是啥样的，住的条件怎么样啊？长安大学回炉了，是不是？可以。OK，出发长安大学。好，牛牛，你说出发。出发。大声。出发。蛋蛋，你说出发。好，出发，走，来。这还没走的李长安，你就看看，这是去逃荒吗？这个胶带不好啊，是吧？你胶带不好，你为啥不用个纸箱子？多方便！来上，哎呦，来，反正家离学校也近，对啊，以后常回来啊，可以，对吧？每周6、每周5想回来就回来啊，没问题啊。我就把这个包放在前面吧，没事，就放这儿。啊，你老乡来了。对，我估计他是一个新生。校训吗？对，这个，这几个字儿。对，还有那个念一下。这里吗？这不是繁体字吗？长安大学的校训。长安大学校训是什么？我都不知道啊。李长安，马上给你开除。我们到长安宿舍门口啊，进不去，只能老外进啊哈。对，所以长安就送你到这儿吧。本来想看看你的宿舍住宿条件怎么样啊，对，跟你同学聊一聊啊。不让进就算了啊，让长安，去收拾吧，长安。对，好不好？反正这儿离家也近，对，随时回去。啊，可以，没问题。有什么需要的就随时给我打电话。啊，好。这都是这么长时间都一家人了。对，啊，多多保重啊。好，经常回家。OK。啊，那你去收拾吧。好。好好学习，天天向上。好。啊，有啥事给我发微信啊。可以，没问题。蛋蛋、牛牛跟哥哥拜拜，你哥哥要去上学了。拜拜。啊，不说。爱不爱我？爱不爱我？蛋蛋，你跟长安哥哥。爱不爱我？爱。好。拜拜。亲一下，长安哥哥走了。对，快去亲一下，亲一下。太敷衍了，去好好亲一下，去。没问题。很可爱的。好嘞。好。那我们走了啊。好，多多保重啊。 OK。没事，有啥事发绿泡泡。好的。哦，知道了。好，拜拜啊。老铁们再见啊！再见。